经少那个剂量也是合理的。哦，那有人说会得癌症哦，就是跟妇癌有性荷尔蒙有关系的妇癌癌症大概四种，子宫颈癌这个知道是大概感染了，卵巢癌跟子宫内膜癌，这个还会降低哎、欸。那乳癌是增的 0.20%， 那个是在63岁的美国女人的 study， 用了一般的所谓荷尔蒙补充疗法，不是这一种哦，那是在补女性荷尔蒙的人增加了24%，不是我们这一种，我们这种是在降男性荷尔蒙，不是在补女性荷尔蒙哦。那证据是什么？证据就是你看，我们要月经都没有增加，哦，月经增加那个才比较像是普通女性荷尔蒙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啊，非必要的雷射不要做，哦，这个真的也不好意思得罪很多人哦，因为雷射我认为啦，哦，可能我知识不够，我认为雷射只是一个精致的去角质啦。那传统上我们去角质的方法就是，什么什么晚脸嘛，磨砂膏嘛，后来有什么什么焕肤嘛，就化学焕肤嘛。什么什么三氯乙酸的什么乱七八糟换肤，后来用什么果酸 A 酸换肤，哦，那只是为了增加代谢啦。那现在雷射啊，雷射那有更多的意义，我也知道了，就是说要改变那个，是要深部去改变那个 PROT 蛋白质的那个性质，它产生免疫的那种，把它吃掉，白血把它吃掉。但是雷射本身它能改变过敏体质吗？它能改变性荷尔蒙吗？这雷射我不是很赞成的，啊，但我没有真的没有办法当然去做了哈。那应该是治疗刺青的吧，不是治疗黑斑的吧？哎，有些雷射可以缩小毛细孔，我就真的不晓得为什么它可以缩小毛细孔。我怎么想它都不会缩小毛细孔的哈。那我们的病人本身哦，可能我凶一点，我的个性上我很硬哦，要上很多课，有的人不爽吧？哦，我认为啦，这 A X 等于 B 哈，这个是一个问题，这是一个病人的知识，这是医生的知识。你 X 一定要等于 A 分之 B 嘛，这个病人本身要有知识啊。如果你 A 是一个零蛋，你 X 等于多少？ X 如果等于零分之 B， 这是无解的。所以病人知识要够齁，你才会停药啊，要不然连吃药会啦，那停药不会啦，他怎么好也不知道，怎么不会好也不清楚。